欢迎来到优质生活，我是小凡。今天和大家分享台式古早味美食番薯签。用料有盐1小匙，地瓜粉80克，水60 ml， 番薯120克，青葱1颗。首先青葱切葱花，把番薯皮削掉，然后放入水中多换几次水洗干净，再泡成丝。可以了，现在开始调味，放入盐、葱花，多次少量放入地瓜粉，水也一样多次少量放入，搅拌均匀，搅拌到可以粘连在一起就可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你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。这样就可以了。热锅下油，油热放入适量番薯丝，然后稍微按扁塑形成饼形。可以了，转中火煎至定型。好了，翻面。翻好再煎另一面，就这样不时翻面煎至金黄。好了，金黄起锅，重复完成所有番薯签。完成后放在吸油纸上吸去多余的油分。好了，美味的台式古早味美食番薯签完成，香脆咸甜的真好吃，吃一口就停不了口，简单易做，你也试试吧。